走啊！热，大冬天的你说热，你是不想去贴膏药？今天再贴一贴，明天再贴一贴就好了呀。我说不能。你要坐那，坐那干啥？是，我不能。别坐了，走了。哎哎哎！我走了，那脏得很，你就坐那吧。拜拜。干嘛？走啊！你又坐那儿。你这一个路那么短，你已经休息好多次了。快点到了，快点。走啊！啊？累了。鞋开了。累了。走啊！累了。累了，那我走了，再见。妈妈。走啊，妈妈领着你。勇敢一点，走了。45分的舅舅。那我走了。45分的。咱俩一起走走，妈牵着手走。啊。到了，社区医院这贴个膏药，吃不下去药。走了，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到了，姐。啊？延续。嗯，好一点了，好多了。脏得很。走吧，是不是还可以？看，后面贴一个，前面贴一个。走吧。你的膏药到时间了。我不要。不接，等一下更疼。不，等一下不疼。是抹香油，抹香油把膏药接掉，可以吧？你起来，你起来。抹上香油好多了，是不是妍雪？抹的太少吧，这个。小一点，好了，掉了，这个快掉了。妍雪，你香的像一个大肘子。它这个松，这个肉。